请问唯心所现的心是否真心？对，唯心所现是真心，唯识所变是妄心。啊，设法界一真庄严是唯识所变，啊，不是真心。真心所现的是一真法界。啊，所以我们有了妄想、分别、执着，这都是妄心。啊，妄想是妄心，分别是妄心，执着是妄心。啊，这全是妄心。妄心把一真法界扭曲了，变成是法界。啊，这个道理佛在经典上讲得很详细。